美国大学生美东争霸赛第二轮一触即发，13位选手争夺5个名额，谁能最终走入 NYU Scrabble 的总决赛，谁将会是美东争霸赛冠军，让我们拭目以待。咱们现场这个 PK 的火花可以说是也是越来越紧张，一开场我就非常的紧张。是的，那么说在晋级到第二轮的13位选手呢，他们已经抽到了第二轮的出场顺序，他们将依次进行演唱，分数呢从高到低进行排列，那我们将会决出最终晋级到这个5月11号在 NYU Scrabble 进行的总决赛的5个宝贵名额，以及美东争霸赛的冠亚季军。是的，那首先登场的呢就是来自于圣约翰大学的许瑞麟，他将带来的是一首原创歌曲，名字叫做《等你在时光深处》。好，有请许瑞麟。有请。以前是专业学排球的，在北京队。我小时候喜欢音乐，然后呢，妈妈让我学钢琴，然后一点点的，就是我喜欢，特别喜欢收集乐器，然后就什么都会一点，然后就喜欢改编歌，然后也喜欢自己写歌。我们在一起的年华消失了，相遇的那刻到现在我还记得，夕阳余晖染红天色，那是我经过最美的日落，浪漫小路反反复复地走着，手中的温热在寒夜里暖着我，可又是为什么分开还要我洒脱，精疲力尽和回忆闪躲，太多的阻碍太晚明白，太多的无奈太多伤害，太纯白太澎湃我的爱，太多的话没有说开，太多的时间不能重来，我只能看着你离开，无数昼夜反反复复的过程，再给我一点温暖让我苟活，愿你知为什么分手做不到洒脱，一起经历的怎么沉默，太多的阻碍不愿明白，太多的无奈太多伤害，太依赖太期待我的爱，太多的话来不及说开，太多的时间太过精彩，我只能等着你再回来，我只能盼着你。印象特别好，然后歌手唱得也特别棒，就是有挑战性。再相爱，谢谢。好，接下来呢，进行演唱的是来自于普瑞特艺术学院的安建豪。在上轮的比赛当中呢，他为我们带来了一首京味十足的《北京一夜》。接下来呢，他为我们带来的歌曲呢，同样具有京剧的元素。那这首歌曲呢是《悟空》，有请安建豪。美国大学生他这个比赛其实是高手如云，真的是高手很多啊、不同曲风的这个选手和不同实力的选手都是很多。然后作为我想去尽量的在舞台上好好展现自己呢，我就必须要努力的去练歌。长路漫漫，烽烟残尽，独影。
谁叫我身手不凡，三句不分明难断，我要这铁棒有何用，我要这变化又如何，还是不安，还是一种心不能得欢笑。我更想让大家看到的是中国一些中国歌曲的一些元素，不同于其他流行歌曲，中国戏曲方面的元素，民族方面的元素啊，是我是想让大家看到的是这些。我要这铁棒最无魔，我要这变化乱踏碎凌霄，放肆桀骜，赤裸刀剑终究难逃。这一棒，叫你灰飞烟灭。谢谢。好的，感谢安建豪，请回到后场区。那么请评委老师进行打分，他们的分数呢将会在本轮结束之后进行公布。接下来呢，让我们请上下一位选手，他是来自于俄亥俄州立大学的何书明。那这位选手呢可以说是从俄亥俄分赛区当中脱颖而出的一位选手，那他的在网络上的人气呢也是非常的高，让我们有请他带来《找自己》，有请。美国大学生这个舞台，首先它很大，而且它就是因为也是唱中文歌，而且我比较擅长中文歌，所以如果是美国大学生是英文歌唱舞台的话，我可能不会来。唱中文这是我来这里很关键的一个原因。昨天晚上做了个梦，我走进撒哈拉沙漠，空无一人站在太阳下。摄氏66.6度，快要焚化我的眼珠。突然一场大雨降下来，摄氏66.6度，彩虹下的一棵大树，这么多的人到哪里去？每个面孔写着无奈，爸爸妈妈彼此没有爱，难道这就是生命的真理？可不可以让我再一次回到那个美丽时光里，找自己？哗啦啦啦啦啦，天在下雨，哗啦啦啦啦啦，云在哭泣，哗啦啦啦啦啦，滴入我的心。不用跟我只会胡思乱想，不用跟我说我只会妄想，哗啦啦啦啦啦，让我去淋雨。 Oh yeah， 我只希望能够再一次回到那个美丽时光里，找自己。
你挤在公车像个沙丁鱼，上班下班每天是规律，这么多的人到哪里去？彩虹下一棵大树，每个面孔写着无奈，我们不知道哪里去了。可不可以让我再次回到那个美丽世界里去逃避？哗啦啦啦啦啦，天在下雨，哗啦啦啦啦啦，云在哭泣，哗啦啦啦啦啦，滴入我的心。Oh yeah， 不用跟我说，我只会妄想，不用跟我说，我只会妄想，哗啦啦啦，让我去淋雨，雨雨雨雨雨，我只希望能够再一次回到那个美丽时光里找自己。想唱找自己也是因为我想就如歌名一样，我想找回真正自己，就享受这个舞台，享受音乐。躲在我的屋檐下面，哦，睡在我的被单里面，哦，你的心滴滴答答滴滴答答。我只会妄想，不用跟我说，我只会妄想，哗啦啦啦，让我去淋雨，我只希望能够再一次回到那个美丽时光里。好，接下来呢，我们将有请的是来自于西北大学的江月。那这位女生呢，爱音乐，爱聚光灯，爱唱歌，爱旅行。她今天演唱的歌曲是《美丽笨女人》，有请。我一般唱的歌曲都是属于抒情，然后比较缓的那种歌曲。那在下一轮，我就决定唱一首不一样风格的一首，比较带一点 jazz， 带一点 relaxing 感觉的一首歌曲，希望能够唱到大家心里去。不听到有人为爱欢呼，为爱歌唱，早已经听你说过千万次要放弃，从此不再为他而美丽。不要鲜花，不想再受委屈。所以你背起行囊，逃到远方。开始呀，试着独立，试着重新更爱自己。有一天清晨醒来，发觉不能呼吸，于是又乖乖回到他怀里。这次你下决心牺牲自己。我觉得音乐来讲其实是没有语言没有国界的，那其实在我们所谓的唱歌其实唱的是一种感觉。那我觉得当你的人生经历越丰富，然后去过的地方越多，然后你结交不同的朋友，然后有过不同的感受以后，你能够更加好的去理解不同的音乐，然后更加好的去诠释你要诠释的那种感情。这次你下决心牺牲自己，这一个美丽的美丽的笨女人，哦，她的故事发生在每个角落里，她让我相信了自己的爱情不能和她一样软弱无力，不能迷迷糊糊勉强自己。每一个美丽
奇迹。未来的日子需要多少的谎言用来欺骗自己麻醉自己，需要多少同情多少勇气。这一感情出现奇迹，未来的日子需要多少的谎言用来欺骗自己麻醉自己，需要多少同情多少勇气。爱不是死心塌地谁？哇，感谢江月带来的精彩演唱，我能感觉到这个现场的气氛也被带动起来，同时我也觉得电视机前或者正在收看直播的你一定是已经被他给吸引到了。那么接下来要带来精彩演唱的呢是一位吉他美女，她的名字非常好听，叫做黑喜璇，她来自于史蒂文森理工。这一轮当中呢，她将会带来一首原创歌曲《那么那样那般》，有请。这首歌是2年前我在新疆写的，今天分享给你们。谁说爱要很遥远，爱上你只是一瞬间，你明白我的语言，没有那么甜，什么都不要说，我在你身边。偶尔碰上下雨天，心里惦念了一万遍，对爱情少点偏见，也许会更容易一点。欲言又止的想念，勇敢一点，我没有那么那样那般的想念，也没有那么那样那般的留恋，只是有一种想法在我脑海边，你别走啊，留在我身边，我只能看着你的背影越走越远，也想要涌上去站在你身边，可是我看见你身边有一颗水仙，它开得很耀眼，它开得很耀眼。我只能看着你的背影越走越远，也想要涌上去站在你身边，可是我看见你身边有一颗水仙，它开得很耀眼啊，它开得很耀眼。我只能看着你的背影越走越远，也想要涌上去站在你身边，可是我看见你身边有一颗水仙，它开得很
很耀眼呢、啊。就是好好把自己的歌唱给更多人听就好。谢谢。好，接下来呢登场的呢是来自于佛罗里达大学的吴梦秋，那他是我们网络 PK 赛脱颖而出的选手，他昨天呢也是风尘仆仆赶到我们的比赛现场，为我们带来了精彩的表现。那接下来呢，在这一轮中，他为我们带来的歌曲是《多远都要在一起》，有请。就想做一件事情，肯定是不是一步就能成功。主要是战胜自己吧，对，这是我的生活。想听你听过的音乐，想看你看过的小说，我想候机每一刻，我想看到你眼里的世界，想到你到过的地方和你曾度过的时光，不想错过每一刻，我希望我一直在你身旁，未来何从何去，你快乐我也就没关系，对你我最熟悉，你爱自由我却更爱你，我能习惯远距离，爱总是身不由己，宁愿换个方式，至少还能遥远爱着你，爱能克服远距离，多远都要在一起，我已经不再存在你世界里，请不要离开我的回忆。紧张就 OK， 对，比平时自己在家里的状态要更好就可以，主要是跟自己比，对。想你说爱我的语气，想你望着我的眼睛，我想忘记每一刻，用思念让我们一直前进。想想你失落的唇印，想想你失语的旅行，想想你离开的一刻，如果留下你的勇气，我能习惯远距离，爱总是身不由己，宁愿换个方式，至少还能遥远爱着你，还能克服远距离，多远都要在一起，已经不再存在我世界，不要离开我的回忆，如果阳光永远都炙热，如果彩虹不会有颜色，你能不能不离开呢？我能习惯远距离，爱总是身不由己，宁愿换个方式，至少还能遥远能够不远距离，多远都要在一起，我已经不再存在你的心里，请不要离开我的回忆，请不要离开，不要离开我的回忆。感谢吴梦秋。那我相信听到这里呢，每一个观众朋友跟我的心情一样，都已经深深地被这些中文歌曲所打动了，就像美国大学生的初衷一样，想要让更多的在美国大学校园里的各族裔学生唱响中文歌曲。那么接下来要带来精彩演唱的是来自于伯克利音乐学院的 Peggy 文，她在本轮当中将要带来一首《母系社会》，让我们倾听，有请。唱歌对我来说是一种生活习惯吧。
我不会耕田吃草让人下注，什么你又发明什么叫马子，难道是想让匹马为你生个儿子？我没有兄弟聚会那些幌子，还可以煮好宵夜当作美食，仔细想想你就会知道谁才是傻子。我笑得柔软，心却比天还高，世间男人称王，女人却什么都靠。不要再说能煮出饭能煮平汤，不要再说能站着就能乱着床，如果世界没有女人会怎么样？不要以为西装革履就是骄傲，不要以为羽毛围裙就是渺小，请以为这年失去你的那一套，花上几响，简直可笑。我记得你最喜欢那双袜子，朋友聚会演戏让你有面子，难道我没有发现你目测谁的 size？ 我记得女娲补天月母次子，你只讲少说多做相夫教子，仔细想想最值钱的只是结婚戒指。我笑得柔软，心却比天还高，世界男人称王，女人却什么都靠。不要再说能进厨房能出厅堂，不要再说能偷着床又能着床，如果世界没有女人会怎么样？你想一想，不要以为西装革履就是骄傲，不要以为羽毛围裙就是渺小，请以为这年失去你的那一条，狂想几想，简直可笑。你可以抱我重复爱我的台词，我不相信你有勇气有装个子，我无所谓女人就该是这样子，安静该死。不要以为西装革履就是骄傲，不要以为羽毛围裙就是渺小，是因为这年失去你的那一套，狂想那接下来呢，登场的是来自于哥伦比亚大学的罗伟明，那他为我们带来的歌曲是《眼泪》，有请。会唱的观众朋友可以一起唱。没有展现就是太多的舞台的东西，但我希望我的声音能感动到大家就好了。眼泪都是我的体会，成长
些，却又换来最痛苦的悲，苦涩叫做爱的甜美，我怎样都学不会。有泪，哦，眼泪，眼泪流过无言的夜，心痛的滋味，哦，眼泪，哦，忍住眼泪不让你看见全有的眷恋，眼泪是甜，眼泪是我觉得我唱歌是比较按自己感觉走，可能我很少技巧的东西，因为我没有正式学过这个唱歌，但是我觉得就是歌曲需要情感去赋予它一个灵魂，就眼泪不流泪。好的，谢谢罗伟明，请评委老师打分。那么来自哥大的罗伟明呢，不只是一个学霸，还有这么独特的嗓音，实在是让人不容小觑哈。同样不容小觑的呢，是下一位歌手，他就是来自于 CUNY 的吴玉莹。那这位歌手呢，曾经也是参加过2017的美国大学生，今年他再次征战，会带给我们怎样的惊喜？有请他带来《让我留在你身边》。我从来不说话，因为我害怕没有人回答。我从来不挣扎，因为我知道这是世界太大，太多时间浪费，太多事要面对，太多已无所谓，太多难辨真伪，太多纷扰是非，在你身边是谁？最渺小的我有大大的梦，时间向前走，一定只有路口没有尽头，纷纷扰扰却给世界所有的了解，只要让我留在你身边。最渺小的我有大大的梦，我愿意安静地活在每个有生活，还有什么会让你难过？别怕，让我留在你身边，都陪你度过。我会一直继续唱歌，然后我希望今年以后有机会可以到中国去参加更大型的比赛，有机会可以代表纽约的华人去参加比赛。也许会落空，也许
会不同，也许这庸庸碌碌的黑白世界你不懂，生命中所有的路口绝不是尽头，别怕让我留在你身边，都陪你度过。接下来为我们登场的歌手是来自于纽约大学的周玉杰，那他在这一轮为我们带来的歌曲是《那片海》。周玉杰呢，在每一次的竞演当中呢，都会展现出不同的自我，这一次我们期待《那片海》，有请。学习一些音乐对气质上的提升也是很有帮助的。这首歌其实我自己没有很擅长，我觉得能够把它拿到舞台上来演唱，当做一次锻炼，也算是对自己的一个另一种交代。你看那花儿都谢了，你看那孩儿都哭了，你知道我会
感谢周玉洁。每次听到她唱歌的时候，我总能感觉她的声音仿佛能在这个舞台上飞起来，能给我们带来很多的遐想。谢谢她带来的那片海。接下来要带来演唱的是来自于纽约州立大学石溪分校的王银泽，她将带来《你就不要想起我》，有请。一直都喜欢唱歌，然后就是知道了这次比赛之后呢，就是我觉得我既然喜欢，肯定就不能放弃这次机会，所以就来了。信心做到我最好，但是等于说因为现在就已经进来了嘛，然后我就调整好自己的心态吧，做到自己最好就好了。那接下来登场的呢是曹晓彤，那他呢刚才经过了紧张的 PK， 进入了我们这一轮。我特别喜欢曹晓彤在自我介绍中写的，他说：“我初次参加非本专业的比赛，并用美声来演绎经典的中文曲目，很激动。希望通过这次比赛，可以结识更多热爱音乐、热爱歌唱的小伙伴，和大家多多的交流。”我觉得的确是这样，我们美国大学生不仅呢是一个歌唱的比赛，更是一个大家交流的平台。留学生嘛，就是第一次离家这么远这么久，真的很想家。
轻地牧场，看那身影披着那霞光，像一片小雨飞过蓝天，为藏家儿女带来安康。黄昏我站在青青的牧场，看那铁路修到我家乡，像一条巨龙翻山越岭，为藏家儿女带来吉祥。那是一条神奇的铁路，我觉得这个比赛真的特别棒，而且是全美，就是不会就是遗落任何一个角落，而且大家都特别的有实力，尤其是今天来了这30位选手，我真的是让我非常的紧张，因为他们实力都特别的强，每一位都特别的强。选手呢，简直是给我们带来了一场实力超群的演唱会般的这个感觉哈，可以说每位选手都是发挥到了极致。那接下来要带来精彩演唱的呢，也是我们本轮的最后一位选手，他就是来自于俄亥俄大学的张欣怡，有请。一直是钢琴专业，所以在舞台上的时候，大部分时间是侧面对着观众，所以这次唱歌比赛能正面对着观众是一个很不一样的体验。他的轻狂留在某一节车厢，地下铁里的风比回忆还重，整座城市一直等着我，有一段感情还在漂泊，分手那天，我奔腾的眼泪都停不下来，若那一刻重来，我不哭，让他知道我
爱他轰轰烈烈最疯狂，我的梦狠狠碎过却不会忘，我和他不再属于这个地方，最初的天堂最终的荒唐，我爱他跌跌撞撞到绝望，我的梦一直是钢琴专业，所以在舞台上的时候大部分时间是侧面对着观众，所以这次唱歌比赛能正面对着观众是一个很不一样的体验。我身为一个钢琴专业的能唱成这样，我对自己还是可以了，满意了。肩膀，如今各自在人海流浪，我爱他轰轰烈烈最疯狂，我的心深恨碎过却不会忘，我不开爱越深越互相伤害，越深的依赖越多的空白，怎么去爱？我爱他轰轰烈烈最疯狂，我的梦狠狠碎过却不会忘，我为他相信明天就是未来，境界有多坏都不肯醒来，到这里呢，我们的晋级第二轮的十三位选手就已经全部的演唱完了。那我们还是有请第二轮晋级的十三位选手，有请他们上来。让我们掌声有请十三位选手。有请有请。我觉得这个时候大家的心情可能更紧张了，因为我们在等待最后的结果。那我们在最终结果出炉之前呢，也将有请三位评委老师对第二轮比赛的整体进行点评。那我们看看老师们会有什么样的意见和建议。好的，我们首先有请庞璇老师对这轮的比赛进行一下整体点评。好的，首先恭喜各位选手今天很完美的完成了自己的演出。我就是想点评几个我比较印象深刻的吧。那我对你们的点评和建议就是也不是说就针对你们，大家都可以吸取的。首先是安建豪同学唱的《悟空》，对吧？我非常喜欢这首歌，而且你把它把握得很好，因为这首歌是很难唱的。然后我看介绍有说您的父亲是唱京剧的是吗？哦，怪不得，就是大家可以借鉴一下他的唱法，因为在中国那个京剧里，小声的唱法其实和流行唱法的方法非常像，就是
它就是练人的那个咽音，就是后咽壁的力量。对，就是大家可以多练一练戏，就是戏曲是对自己的唱功非常有帮助的。然后就是我很喜欢你的台风，我能感到你很爱唱歌，谢谢，很想唱歌。谢谢谢谢。对，黑喜轩同学，那个你就是一个站在那儿就是一个妥妥的文青。然后，你的就是歌词是你写的吗？刚才那首歌，很棒，很打动我。就是我是对那个自弹自唱的人是没有抵抗力的，你很有魅力。嗯，然后就是。郝晓彤，就是你把某些曲目，就是流行的歌曲用这个美声的唱法唱，我之前没有想到有这么好的效果，尤其是你第一轮的那个九儿，我本来刚才想说，就是让我觉得还挺意外的，就是你把它演绎得很好听，因为我觉得九儿这首歌一般。就是一般人不要去碰，我觉得他像就是唱不好就自杀了，对，但是你完成得很好。但是我有一个小建议提给你，就是因为唱中国歌跟唱美声不一样，他那个发音我就是希望你再靠前一些，比如尤其是啊这个母音，就比如说幸福的歌声传遍四方的那个遍，就是那个啊再清楚一点，还有那个身边的那片田野，那个啊我也听得不是很清楚，这个方面再注意一下就完美了。好的，谢谢评委。 OK， 然后最后辛苦大家，辛苦今天所有的工作人员，谢谢。好的，非常感谢庞璇老师。那下面呢有请陈震老师进行点评。首先祝贺各位选手，真的是你们把我们评委真是也折腾得够惨，因为我们三个在下边真的是就是各种唉声叹气，然后不是因为你们唱的原因，而是因为我们实在是不知道该怎么去做这个选择。首先第一点我要感谢就是两位原创的演唱选手，就是我非常感谢美国中文电视台美国大学生这个平台，然后不只是推好的声音，并且还有好的歌曲，我觉得这个将比赛推到了另外一个层次，因为我们当然要积极的传送经典的歌曲和好的中文流行歌曲，但是我们也需要更多的新的音乐出来，所以我首先对这两位今天唱原唱的这两位歌手表示一下我非常真诚的一个祝贺，你们写的歌都非常好听，然后也非常的 enjoy。 然后我也是稍微提及一下给我留下印象的，比方说像刚才的周玉杰，对，刚才我并没有，最后我选择了另外一个女生，但是现在看来我觉得何尝不是一件好事儿，对不对？是的，我们听到了又一次的展现。对，然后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然后你唱了一段京剧的这样的一个选段，就是意外的让所有人为你惊艳，然后接下来你刚刚在决赛的这个表现也非常的完美。我刚刚也是觉得，虽说我打分非常的纠结，但是我觉得我选择了几位我认为他们就适合在舞台上去演出，然后他们生下来就是在舞台上就会非常自然，并且非常 enjoy， 我非常喜欢看你们的表演，包括像刚才玄子也有提到的第二位安建豪，对，我很喜欢你在舞台上的表现，因为我觉得你非常的自如，你让我觉不到你自己在演唱，而是就听完你演唱了以后我都忘了打分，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状态。希望你可以一直保持，也希望能听到你更多以后接下来的作品。而且它也是对国粹的一种传承，我觉得这个非常好。对，好的，那谢谢陈震老师。那接下来呢，我们将有请江方涛老师进行点评。两位老师都讲得很好，也有很重复的地方。那么首先，当然我要提到我safe 的曹晓彤。你真的没有让我失望。天路这首歌不好唱，然后用美声来唱的话有很多很多选择，因为我觉得用美声我们有很有能力，所以反而很难怎么样去选，怎么样去做，就做得非常好。然后因为你要如果你要进到决赛的话，如果我的建议就是说你能够再多一些层次，
在情绪上更敏感一些，这也是对其他的选手的建议，就是我们的情绪从平地到高山不是一个陡峭，是一个缓，有起有伏啊，就是这样会让你的演唱更加 interesting， 然后能更加抓住我，就是收放要自如，但是要收也要放。然后当然安建豪就是我们中国风啊，这个东西我也是非常非常的 support 啊。然后我一点点建议就是说，因为这个悟空这个东西是非常有气势的啊，而且悟空呢他的性格也不是单面性的，所以他里面有女生有男生，所以你可以把那个对比再弄得极致一点啊，你自己去考虑。然后那个黑翊璇啊，我们的才女啊，非常，我觉得我听你的声音我很舒服，我整个身心都很舒服，这种感觉比较难得，就保持你这种轻松的这种缓缓的讲故事的，而且非常自信的去讲你的故事，而且就是说在语感上面你可以再代入一点，我们要写一首歌来表达我们的意思，那这些词都很重要，而且是你自己写的，所以你的语感的代入感就非常非常重要，这样会让你的写作你的音乐更加立体。那我觉得我们的老师呢都是非常的认真的听了每一位歌手的演唱，而且呢都给出了很好的意见和建议。好的，那我们来宣布一下，获得第五名的选手是许瑞麟，恭喜许瑞麟。来自于 John University 的许瑞麟，我看他的评分是290分，恭喜你。第四名的选手是，这个地方其实有一点点蹊跷，因为在这个当时呢是出现了评分的情况，是的，是的，也就是第三名和第四名是评分的。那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同时来宣读获得美东并列第三名的选手，他们分别是来自于曼哈顿音乐学院的曹晓彤，以及来自于 NYU Tandon 的周玉杰。周玉杰，恭喜你们！哇，好紧张，好紧张，我都要使劲的呼吸了，都是要诞生一名季军选手的。是的，是的。这一个名额呢，我们需要让评委老师现场来决定，因为季军只有一个。是来自于曼哈顿音乐学院的曹晓彤，还是来自于 NYU Tandon 的周玉杰？其实两位的表现都已经非常棒了，可圈可点，对不对？因为他们的演唱带给我们的不仅是竞赛的感觉，更多的是享受。是，没错，他们的声音一直在回荡。好的，我看到评委老师已经有了结果，那你们的结果是？请江涛涛老师来讲。周玉杰，非常喜欢你的final， 非常，但是我们一致的意见，今天我们把第三名给曹晓彤，恭喜曹晓彤，恭喜曹晓彤，恭喜曹晓彤获得我们季军。对，那我们美东争霸战的第四名的选手是周玉杰，恭喜你。好，那我们现在要宣布亚军的获得者了，是，我都不敢说了，亚军的获得者是，他就是来自于史蒂文斯理工的黑翊璇，恭喜你，恭喜恭喜！他的总分是294分，非常的接近。对，那接下来呢？我想呢，我想大家都在想这个冠军到底是谁？那嗓子眼要跳出来的时刻，来公布一下。好的，那我们美东争霸赛的冠军是，他就是安建豪，恭喜你！哇，安建豪实至名归，再次恭喜。好，接下来呢我们就有请美国大学生节目组的总导演向玲玲向晋级总决赛的五位选手颁发总决赛的 pass 卡，有请向玲玲。哇，有请。这五张沉甸甸的总决赛晋级卡可以说是饱含了非常多的含量。
好的，再次恭喜五位选手，同时也非常感谢我们其他的几位选手，我们可以在后场区来观看我们接下来的节目了。谢谢。那么这五张晋级卡也就意味着他们将要晋级到5月11号 NYU Skirball 的总决赛。是的，那是一个声音的盛宴，希望每一位选手能够把自己更加精彩的一面展现给我们。嗯，那么接下来我们要为冠亚季军颁发奖杯，首先我们来为我们的季军选手曹晓彤颁发季军奖杯，有请评委老师庞璇老师，有请庞璇老师为我们的选手颁发季军奖杯。再次恭喜曹晓彤，恭喜，感谢曹璇老师、庞璇老师。好，接下来有请陈震老师为亚军选手颁奖，有请。有请陈震老师为黑喜璇，我们的原创歌手美女，其他美女。好，接下来呢，我们将有请的是江方涛老师为我们的冠军选手颁奖。颁发奖杯，金光闪闪的奖杯，再次恭喜安建豪实至名归的恭喜你民工争霸赛冠军选手。好的，那到这里呢，我们的所有的奖杯都已经颁发出去了。那我觉得我们啊，还有啊，导演说了，导演有话要说。没有，因为我们今年的分赛区呢，有一个分赛区因为一些原因，他们没有加入到分赛区里边来，所以我们今年一共是24名选手进入总决赛，现在就是有一个名额，我们就是在美东地区要复活一个名额，对，所以有一个 special pass， 有一个意外的惊喜。那节目组现在已经有了这个答案，对吗？对对，我们觉得复活谁都特别的困难，所以今天呢，我们想的是想要鼓励外族裔的选手来演唱中文歌曲，所以我们和评委其实是一致商议的，这个 special pass 我们会给来自非洲多哥的 Duffy。 哇，恭喜 Duffy， 请来到台前。恭喜恭喜你获得这个宝贵的晋级名额，你将会同样跟我们的五位选手一起到我们全美总决赛的舞台，期待你在最后的舞台进行精彩的表演，感谢你。大学生美东争霸赛已经结束，节目组马不停蹄来到天使之城洛杉矶，波诡云谲的美西争霸赛即将拉开序幕，这次谁将拿到总决赛入场券呢？我们下周为您揭晓。本节目由 Delta Airlines、 瑞联集团、娜美旅游、魅力厨房、豆捞坊、工具品牌 Diston、 老凤祥、天降教育、 Hair Mode 赞助播出，我们下周再见。